学习导读。在导读前，请各位先检查一下麦克风是否关闭，谢谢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，君不见绝学无为先道人，不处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无因浮云空取来，三途水泡须出没，正是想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也。若将妄语诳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杀劫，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心中莫问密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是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事大莫把戳。即灭心中随隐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身，有人不可认情真。只结根源佛所应，在业寻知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常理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卓越真念得。常笃行，常笃步，达者同游涅槃路。吊骨神清风至高，茂翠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世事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用无尽，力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戒六通心地应。上世一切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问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绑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吐纸皮。我闻恰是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上榜起怨亲，而表不生之人力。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会原名不知空。但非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师之后无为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想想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谈，教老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人辱仙。几回生
几回事。生死犹有无定止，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然若，沉吟幽邃长松下，悠悠静坐野生家。去即安居时潇洒，觉寂了不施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，诸相不是生天福，犹如养剑射虚空。事历尽剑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抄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莫愁没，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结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音。降龙波借呼吸，两股金环乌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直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不无空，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幻象身罗影现中，一颗圆光飞内外。或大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宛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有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恼心，造成罗雀天魔胆。真法雷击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出塔论无边，山圣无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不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心，我心共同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贪刹那灭全三奇劫，与非数据，与无邻居和交涉，不可占。空虚无雅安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密集之君不可见。大开永生
者。有人问我解何中报莫可力，若人不是逆行顺行天莫测，无沼成经多解修，不是等闲相匡火，见法床立中指，明明佛赐朝夕事，第一家业首传灯，28代西天际，法东流入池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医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，20空门缘不着，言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横过除尽光实现，心法双往性真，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制，去圣缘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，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，作在心，养在身，不须怨述，更由人，欲得不招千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，善梅林，善檀林，无杂树，欲灭生尘狮子柱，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，狮子儿众水头，3岁能大小红，若是野干诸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，圆顿教没人情，有意不觉只须争，不是三生成我生人我，修行恐落场断坑，非不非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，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贤罪，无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草书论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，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虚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，总信邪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，而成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，亦愚痴亦小癌，空拳纸上生直解，直指惟越往施功，根进法中须捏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，了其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数载，既逢往善目能参，并欲依王争得着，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，永失犯众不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，狮子吼无畏说，僧皆懵懂顽皮答，只知犯众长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，有2比丘反银沙，玻璃荧光争最洁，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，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，世事供养感持熬，万两黄金亦消得，粉身碎骨为诸筹，
一句了然超百亿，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共同证。我今截止如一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原名终不失。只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相架峥嵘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傍苍苍，未了吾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失传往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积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于县，收元显化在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浑圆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桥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多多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点化成金。每日之心常持念，善哉巴兰不来亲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修心邪人胡说话，老栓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宝石灵通查得清。三官大帝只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警醒金陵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莲红发显神通。车骑朝夕遮日月，头顶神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出勤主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佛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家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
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爱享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杨玄正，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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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点传师，各位领人，各位前贤大德，今晚后学导读完毕，感谢。谢谢玄正前贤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以及各位前贤一起诵经回向。晚安。晚安。晚安，大家晚安。哦，晚安，很优秀，前贤晚安。哦，组长晚安，哦，点传师晚安。谢谢你们了。哦，王坛子晚安。哦，林爸爸晚安。哦，前贤们晚安。哦，前贤们大家晚安。明天见。张前贤晚安。哦，领任晚安。感恩哦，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护领任。